你说要把你的违法豪宅改成矿工纪念馆，这根本是新潮流特权纪念馆啦，给大家炫耀你们新潮流吃香喝辣的好日子。请赖清德还有民进党不要再消费我们辛苦的劳工阶级。首先大家要知道一件事，那个严格上来说是一个新建的2003年之后，对，新建的违法豪宅，它是一个违法豪宅哦。所以赖清德你违法在先，然后你现在说违法被抓到我把他圈出去不就没事了，这个逻辑我觉得好有趣哦。那小偷偷东西被抓到，我把赃物捐出去是不是就没事啦？ 柯建铭的儿子从美国收他表哥运来的大麻，那柯儿收到大麻被抓到，把他捐出去是不是就没事啊？你民进党就是这种逻辑啊，做错坏事把他捐出去，各位你觉得这可以吗？可以，你现在有这么夸张的东西吗？你如果不肯面对违法问题，你这边硬说要捐，我觉得这个层次真的非常低啦。我们甚至不用讲你要不要捐出去，那些是其次，重点是你的豪宅是违法的哦。你自己平常在居住的时候，可能哦，就是你赖清德自己在享受哦，因为赖老先生已经先逝了嘛，他附近也不可能享受。那你赖清德享受个人用的豪宅、违法豪宅、度假别墅，请问如果真的很多人来参观的时候，这个有符合我们消防还有公安法规吗？我觉得最恶心的一件事是赖清德还在卖弄什么矿工之子的悲情哦，我觉得这个你说要把你的违法豪宅改成矿工纪念馆，哎，请问一下，我们中华民国台湾过去的矿工这么辛苦帮台湾工作，为我们社会的发展付出贡献，请问哪一个矿工住的家这么豪华，两层楼，后面还有漂亮的鱼池、小径、栏杆、围篱，还有造景。哎，你这个哪里叫矿工纪念馆啊？这个哪里是矿工生活啊？这根本是新潮流特权纪念馆啦！你可以捐哦，赖清德可以拿出来用，给大家炫耀你们新潮流吃香喝辣的好日子给大家看。但是请不要污名化矿工。这个赖清德的父亲赖老先生过去担任矿工，帮我们国家社会有贡献，我们完全肯定，也非常疼惜。更是佩服他对台湾的贡献，可是那是赖老先生的贡献啊，你为什么要一直消费赖老先生，然后不断的说这个是因为矿工之子的身份不啦不啦，哎，你是2003年之后改建的豪宅，为什么一直要拖自己已经过世的父亲出来救援，我觉得这个非常的不道德哦。赖清德，如果你真的有一个国家领导人胸襟的话，你自己敢做敢当，不要一直扯，一直污名化我们辛苦工作的那些矿工前辈们，他们可没有像你过这样的好日子。请赖清德还有民进党不要再消费我们辛苦的劳工阶级。